在武林群侠传中，东方未明可以攻略的女性角色，有的小家碧玉，有的热情奔放，还有的亦正亦邪。第二年十月，吴侠子派师兄弟三人前往洛阳参加河洛大侠江天雄的五十大寿，并带去一份贺礼鹰形金冠。大师兄出发前再三嘱咐东方未明要妥善保管，可三人刚到洛阳城门口，未明就被一黑衣女子撞了一下，等缓过神来发现贺礼已被偷去。距离寿宴还有一个时辰，大师兄建议分头去找，约定午时在江府门前碰面。魏明经过一番打探，知道黑衣女子已被江湖四恶带走，他们分别是吃、喝、嫖、赌。在客栈接到大快朵颐的吃，打败他或给他熊掌，得知黑衣女子是号称江湖第一神偷的小燕子史燕，他这时应该在酒馆和老二喝在一起。只要饮酒技能足够高，或者在酒中做些手脚，就可以从酒气熏天的喝的口中获知史燕又和四弟跑去赌方玩了。赌方中的赌要求魏明猜他身上剩余的钱是奇数还是偶数，如果猜对就告诉他史燕的下落，猜错就只能用身上所有的钱来交换了。我相信当年有不少人就算不断的存档赌档，也无法猜中他身上的钱究竟是奇数还是偶数，要么最后只能认命，要么就去买点古董花掉大把的钱降低损失。想要猜中他身上的钱，必须先与赌方的人对话，根据他们提供的信息猜出身上的钱数，不然不论怎么选都是错的。史燕又被三哥带去小树林里了，而三哥的外号是嫖，如果去晚了后果不堪设想。魏明急忙赶到森林深处，及时从嫖的手中救下了险些遇难的小燕子。此时的史燕只好将鹰形金冠还给魏明，魏明觉得小燕子心地并不坏，只因一时贪念才误入歧途，于是不打算追究此事，并建议他找一份正当的差事来做。在一次森林闲逛时，魏明发现在森林中穿梭的史燕，他一副神秘兮兮的样子，魏明打算跟上去瞧瞧。一直跟到森林深处，史燕消失在了一个墓穴的入口，墓穴中竟然是一个八卦迷宫。根据地上显示的第一个字进入对应卦象的门，走到墓穴深处。在墓穴深处发现小燕子被仇人追杀，魏明再次出手相救，才知道他是来这里盗墓的。史燕理直气壮地解释道，自从上次跟你见面，我现在不偷活人东西了，改偷死人东西，反正他们也用不着，不如给我周转一下。魏明无奈再次劝阻，难道你就不能去找一份更正当的职业吗？史燕却反驳，我一个弱女子，肩不能挑手不能拿的还能做什么？难道你养我啊？这里当然选星爷的经典台词，我养你。史燕却说，你少臭美。分别时史燕突然问，你刚刚说的可是真心话？魏明说，当然是真心。小燕子喜笑颜开的就飞走了。又是在森林里，史燕见到一只羊拴在树下吃草，于是施展拿手绝技顺手牵羊，恰巧又被魏明撞见。魏明责怪他本性难移，史燕则转移话题，说他最近手头有点紧，手上有把不错的骨齿剑，就以1000钱的价格便宜卖给魏明。骨齿剑卖给铁匠价值也有1000钱，按照半价变卖的规则，原价应该有2000，所以小燕子对魏明还是相当不错的。小燕子见魏明挺开心，便说自己因为晚上还要起来干活，要早点回去睡觉，顺手就把那只羊也卖给了魏明。哎，魏博红颜一笑，损失点道德值也在所难免。魏明正想着怎么回去烹饪，牧羊人突然追了过来，见到魏明手中牵着他的羊，大喊大叫要抓他去官府，魏明只能弃羊逃跑，险些成了史燕的替罪羔羊。第三年十一月，如果与少林寺的虚真小和尚友好度高于80，他会邀请魏明前往少室山一游。来到少林寺，却发现寺门紧闭，原来昨夜有窃贼盗走了一金经，还好发现及时，窃贼应该还在寺内。魏明发现一个水缸里好像贼头贼脑的藏着一个人，原来他们口中的窃贼就是史燕。史燕说他有不得已的苦衷，希望魏明理解，但徐真不答应，为了史燕，魏明只能选择重色轻友了。
带着史燕逃到少林寺后山，才知道原来盗取经书的幕后黑手是利空法王。他利用给史燕服下毒药，以解药作为要挟，逼迫他偷取少林寺的易筋经。如今利空法王不仅拒绝交出解药，甚至还要杀人灭口。将利空法王打败，夺取解药，就能给小燕子解毒。小燕子说，这易筋经反正我也用不着，不如就给你东方未明吧。小燕子喜欢带金子的古董，在七夕会送来封魔杖。花开有百媚千红，女人有风情万种。想要追求爱花的女生，首先要锻炼自己对花的鉴赏和栽培能力。想要学习如何养花并不难，因为师父无暇子就对花卉有深入的研究。一次在给师父请安时，见到了他的老友花翁。花翁是园艺大师，任何花卉到他的手中都会绽放出美丽的花朵。他在洛阳已经得过数十次的花王头衔了，堪称园艺泰斗。恰逢明年清明，在洛阳城有一场牡丹花会，但此次花翁不会出赛，而是会以评委的资格出席。花翁见魏明对牡丹花略有兴趣，就赠送给魏明一盆牡丹花，叫他细心照料并准时参赛。师父算了算时间，感觉要给花儿唱歌了，于是与花翁合唱一朵小花，吓得魏明拔腿就跑。时间很快就到了洛阳花会的日子，正在与花翁聊天时，魏明瞥见不远处站着一位美丽的姑娘。花翁说她名叫任清玄，几乎每年都会来，但没有人知道她的来历。花翁只知道她对花的了解与自己不相上下，而且武功也非常了得。花翁看出了魏明的小心思，愿意配合魏明演戏，引起任清玄的注意，选择与花翁聊花。待任清玄走到身边，花翁便问魏明对花的见解。魏明早有准备，对答如流，说花艺之道在于用心。此话一出，成功吸引了任清玄的关注，他上前自我介绍，还送给魏明一颗黄色的种子，相信魏明一定会让他绽放出美丽的花朵。正当此时，白马寺的住持宣布此次洛阳花会的牡丹花王，只要将牡丹花种植到100，就可以夺得花王的称号。魏明激动不已，将自己的牡丹花献给了他认为同样美丽的任清玄。这一过程是洛阳花会上的最佳表现，但稍有不慎就有可能错失任清玄的芳心。与他搭讪的方式其实有三种，第一种是通过故意与他相撞引起他的注意。作为一个钢铁直男，奔跑的速度一定不能输，一个猛冲将任清玄撞倒。而且我发现啊，是可以从四个不同的方向来撞他的。我们言归正传，正在任清玄抱怨冒失的魏明时，魏明抓住机会连忙解释，只因为自己有急事不小心撞倒了姑娘，还望姑娘恕罪。任清玄也很大方，拍拍屁股站起来说，我没事，你快走吧。看到魏明并不急于离开，就发问，你不是很着急吗？怎么还不走？选择是被姑娘的美貌所吸引，则会被任清玄认为是登徒子，也就是好色之徒，说你再不走我就要对你不客气了。这时如果还赖着不走，那就直接开打。音乐一起，我这肾上腺素就不自觉的飙升啊，打仗我还没输过呢，几下就把任清玄放躺。任清玄一个巴掌扇过来，愤恨的离去，留下魏明站在一旁发呆。就算这个时候被打败了，也留不住任清玄。如果选择识相离开，虽然任清玄不会走，但再也无法跟他说话了。回过头来看，若选择被姑娘身上花的特质吸引，结果会好一些，但也好不到哪去。谈到花，任清玄来了兴趣，问是什么花的特质。选择野玫瑰，任清玄觉得比较新奇，也很对他的胃口，就原谅了魏明。然而这并不意味着攻略成功了，即使能够赢得牡丹花王并把花送给任清玄，也因为他没有给魏明黄色的种子而最终无法攻略他，只是开了一个好友位罢了。所以故意与他相撞这条路无论如何都是走不通的。接下来我们看直接和他聊天。魏明走到他的旁边，对着面前一排排的花朵连声叹气，说这些花呀没有一颗长得好的。任清玄一听到花，哎，又起了兴趣，问何以见得。
魏明要一一指出这四盆花的缺点，但只要答错一道题则装逼失败。任清玄对他嗤之以鼻，转身离去。如果全部答对，任清玄佩服得五体投地，送出了黄色种子，然而他因有事而先行告退，即使得到了牡丹花王的称号也无法当场献花，所以初始友好度较低，只有50点，而之前说过的和前辈聊花则有70点。如果牡丹花的熟练度没有达到100，也不是不能追求任清玄，通过答题依然可以得到黄色种子，顺利与它结识，但同样初始友好度较低。熟练度不够时，选择和前辈聊花，虽然也能拿到种子，但因为最终不能献花，导致任清玄不会进入好友列表，当然也就无法攻略了。因此牡丹花熟练度不够，只能通过答题攻略任清玄。任清玄喜欢花，但游戏中花并不能成为一种礼物送出去，所以想增加任清玄的友好度，只能通过不停的写信，效率较低。想要达成任清玄的结局，除了需要友好度达到90，还必须将他送给你的黄色种子培育到熟练度100，种出美丽的黄色花朵，七夕时任清玄才会来找你。任清玄想看看魏明有没有照顾好他那黄色的种子，魏明却说不记得有什么黄色的种子了。任清玄暗自伤神，既然你已经不记得了，就当我没有来过吧，转身告辞。魏明连忙拉住他说，虽然没有黄色的种子，但有一样东西你一定会感兴趣。来到魏明的房间，一朵美丽的黄色花朵映入眼帘。任清玄埋怨魏明捉弄他，并将此花起名为戏情花。清玄问魏明是否花费了很多心力，魏明说这是我心上人送我的，当然要悉心照料，当我见不到他时，只要面对着种子，就如同他陪在我身边一样。清玄听后轻声说道，其实我也有心上人，洛阳初遇心变清，逍遥再见情更深，奈何修罗不容情，此心只待空余恨。说到任清玄的结局，正式版到这里就结束了，他并没有给魏明任何礼物，吃的后半句也让很多人摸不着头脑，这也是不少玩家认为《武林群侠传》是一个半成品的原因之一。实际上官方在制作的时候为任清玄设计了一个较为悲剧和虐心的结局，但最终没有正式发布，这段剧情只能通过修改器调出来。原来任清玄是修罗宫四公主，可偏偏修罗宫的门规是要恨尽天下所有男人，他与魏明的事情被大公主阿修罗发现，不仅废去了他的武功，还找来江湖四恶对任清玄施加侮辱。任清玄的贴身婢女兰儿跑来逍遥谷将此事告知魏明，魏明才恍然大悟，明白了任清玄临走前那首诗后半段的意思。魏明前往修罗宫将江湖四恶杀死，试图带任清玄离开，却被阿修罗阻止。阿修罗说任清玄已经吃了我的独门毒药，想要他的命就只能一命换一命，你将这毒药服下，我就将解药给他。魏明没有犹豫，吞下了毒药，并带着清玄逃离了修罗宫。走到半路，魏明就神志不清了，清玄带他找到了忘忧谷的神医。神医表示此毒药着实厉害，唯有用另一个人的血液来与他交换才能救他。清玄毫不犹豫地说我愿意。魏明醒来，任清玄早已不知下落，虽然神医称他并没有死，但也不排除这只是让魏明重新振作而编造的谎言。武林群侠传里任清玄的隐藏结局是悲惨的，这也是为什么他的形象一直流着眼泪。幻雪的剧情与侠客风云传里风吹雪攻略失败的幻心剧情类似，因为这一段剧情太虐心，又没有其他挽救手段，所以在武林群侠传中并未实装。至于任清玄的完美结局，还是等到我介绍侠客风云传时再给大家讲述吧。杭州的一座拱桥上，一名少女正焦急地寻找她的翡翠金簪，这是她娘的遗物，对她来说意义重大。魏明答应帮忙寻找，来到明月楼时发现五岳四龙正把玩着一枚金簪，魏明猜测这就是那个少女丢失的翡翠金簪，但五岳四龙不承认，还要以多欺少。然而五岳四龙即使联手也不是魏明的对手，将他们暴打一顿后连滚带爬地喊着大侠饶命，乖乖地将金簪交给了魏明。魏明将金簪还给桥上的少女，得知她就是独龙教的教主兰亭。
兰亭一次来洛阳办事，稍有空闲就在森林里散步，刚巧再次遇到了东方未明。两人走累了，见到前方有户人家，想进去喝水休息。在与大婶儿攀谈的过程中，了解到大婶儿曾借钱看病，但没想到债主是以高利贷，要他交还10倍的利息，并扬言今晚就要上门抓走他的女儿抵债。魏明和兰亭义愤填膺，决定出手相助，在门上插上绣花针，地上撒上绿豆，炉灶里放入栗子，水缸里加入盐巴。当债主和打手们闯入时，纷纷被这些机关弄得狼狈不堪。魏明和兰亭趁机将他们打跑，想必以后再也不敢来了。两人再次在城镇偶然相遇，一起逛街时看到一处围满了人，原来是在进行有奖问答。完成所有问题后，兰亭会说，今天玩得很开心，跟你在一起真好。不久，百草门的巩光杰为了扩大势力范围，与魔教勾结，开始大举进攻独龙教。魏明得知这一消息，立刻前往独龙教，却被右护法黄娟拦住。魏明担心教中可能有内应，坚持要跟蓝教主当面说，但黄娟却表示教主目前没空，一切本教事务由本护法代劳，你告诉我就行了。魏明只能说，此事关乎我与蓝教主的终身大事，这你也能代劳？黄娟无奈，只好带他进去。见面后，兰亭问魏明为何如此突然。魏明说，确实很突然，百草门就要攻过来了，请马上做好防备。兰亭一惊，就有人来报百草门已经杀到了门口。魏明与兰亭联手将第一波攻势打退。黄娟此时突然跳反，他因为无法忍受兰亭的保守心态，选择与巩光杰联手。兰亭说，进入中原只会徒增杀戮，作为族人领袖，让族人安居乐业才是最重要的。将黄娟和前来援助的天龙教一一打败，避免了兰亭被赶出独龙教的悲剧，兰亭将黄娟关入了地牢。为了表示感谢，兰亭会赠送给魏明一颗增加悟性的夜明珠，并询问之前说的终身大事是否是真的，选择是真心话就可以成功攻略兰亭。如果进门时与黄娟的对话选择错误，则会被黄娟骗入偏房，耽误营救兰亭的时机。最后虽然能将兰亭从独龙教救出，但无法得到兰亭的芳心。兰亭喜欢丝绸，他在七夕会与魏明说，他心中一直挂念着一个人，一个跟他谈过终身大事的人。魏明回应，此人如今还一事无成，无法与蓝姑娘的教主身份相配。兰亭却淡然一笑，我可以为了他放弃我的教主之位。魏明急忙阻止，你的族人还需要靠蓝教主带领。其实兰亭对教主之位并无太多眷恋，只要找到合适的传人，他就愿意将教主之位传承下去。兰亭会赠送魏明具有防毒功效的五色甲。加上上一期介绍的三名女性角色，玩家在武林群侠传中一共可以攻略6人。只要成功攻略其中5个，就会有全家福的结局。我知道你们最喜欢的当然是这一章。我是 China 兵，我们下期再见。